啊，别看懒得鱼，送你一条鱼。不好吃，下次再换一条。啊，真香！哎呀，一无所有打平起，顶顶顶顶顶。哎，老板，哎，这里面小虾。哎，我那个，拿走吧，拿走。我想吃广东大葱。打工人打工魂，打工都是人上人。打工好起得早，每月还能领低保。比小龙虾好吃，下次再拿点。春季里开花，吃吃吃来了，快快快关门！哎，老板，给个好东西。六月六，看红。你莫在。给这个给你。哎，老板说这是好东西。这真是好东西啊，下次少拿点。老板，新年好。新年好，生意兴隆啊。把这个给我吧。爪子比甲鱼好吃，下次再拿点。老板，爪子掉了吧？拿走吧，谢谢。越过了一道弯，撩动。好吃，就是肉太少了。哎，老板，这鱼扁了，你不要了？哎，我怎么不要了？哎，谢谢。哎，这个鱼大。过瘾，下次再弄点。这是老板在杀鱼。哎，老板，生意不错嘛。就拿走吧。这是好东西。剩下这给老板带回去。今天咱买条鱼吃，来点鲍鱼。哎，这是个好东西。炸！哎，这是好东西。还是这个鲜，下次再买一点。哎，师生，为什么吃薯条一定要蘸番茄酱呢？哎，是哦。哎，师生，咋不见番茄了？早有种。里面的番茄味儿特别的浓。不够吃，下次再弄点。这边有个水果店，走去看看。我想偷偷望呀望一望的假装心。哎，你这皮不要了吗？快扔了，肉扔了可惜了。这是好东西。我们再加入酸奶，今天做一碗酸奶咖啡水果杯。
张贵宝了。哎，别开了，放水！太费劲了，剩下这些给老板。阿门阿天一颗葡萄树。哎，老板这不要了吧？不要了，这是好东西。太香了，下次再拿点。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下来这一段心碎身上纠缠的爱就此忘了你必须大声说拜拜就算有眼泪流下来这一段心碎身上纠缠的爱就此忘了吧四连听说爱的山里的木匠还做了一件木刻复活甲，快来比一比谁的更厉害吧。太辣了，剩下给老板带回去。所谓富贵险中求，面对疾风吧。哎，老板，这鱼好叫可惜了吧。我这正鱼钓呀，让我给你试试。一股酸味，得好好洗一洗。这鱼做足料浪费了。哎，老板，哟，好久不见。哎，我帮你弄，我帮你弄，你弄。长生宝，这可是好东西。
要想吃得好还得靠自己。这个号称我们北方的冬虫夏草，句式够，这个全身都是宝，腰头闹要拔刀，这里面全是精华。这比冬虫夏草好吃多了。老板，新年好！新年好，新年新好啊！把这个给我吧。嗯。爪子比甲鱼好吃，下次再拿点。老板，嗯。也漫长，哎，够你了，哎，谢谢，老板给了个好东西。比羊宝好吃，下次再弄点。哎，大哥，鱼鱼不要给我吧。太薄了，不够吃，下次再拿点。再来，真香！哎，拍这个，拍这个，给我拍啊！真香！哎，老板，这是活章鱼啊！活章鱼，就这个腿掉了能长出来？不知道，哎，给我剪掉了，没事还能长。你应该知道我这么帅的机会出现在动漫，要想明白你是不是我标准的共犯。我知道要走的路少不了动乱，但你放心，去的朝天前。这腿估计长不回去了。